咳嗽、咳血、胸闷、心悸、气短、乏力，甚至呢还有长期的低烧等这一系列症状出现的时候，您可能就要高度关注您肺部的问题啦。那么为什么当肺脏的功能失常会出现上述的症状？当我们肺脏功能失常有了上述症状的时候，我们又该怎么办呢？大家好，我是小青老师，您身边的中医朋友。肺在我们中医里面讲到主气司呼吸，我们一身的气机跟肺有着很大的关系。而我们全身的这一个气机，它有着什么作用呢？这个气它就是推动我们整个机器运行的动力，就好比我们一台机器的发动机一样。当我们全身的气力不足的时候，您就会出现各种机能下降，感觉到没有力气，出现乏力，甚至有些人还会出现低烧的症状。那么第二个，大家看一看我们的肺它位于哪呢？位于我们的上胸部。当肺脏的功能失太常的时候，你也可能会出现一些胸闷、气短与胸部相关的症状表现。那么第三个，中医里面说到肺在身为咳，当我们肺脏功能失代偿的时候，有些人他会表现出咳嗽、咳痰甚至咳血的临床症状表现。当您有以上述症状的时候，就一定要好好的关注自己的肺了。这个时候呢，您不妨可以到医院里面做一个与肺相关的全面检查。当然，我们也可以用上我们身体自带的肺药。那么咱们身体自带的肺药是谁呢？那便是我们肺经上面的穴位太渊穴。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太渊穴。太渊这个穴位呢，它是我们肺经的原穴，也即呢咱们肺脏元气所汇聚的一个部位。除此之外，大家也可以看看我们太渊穴的这一个名称，太就是比大还要多一点，说明这个地方位置很大。渊呢代表很深，那么这一个部位它的精气很充盈，精气又比较的深，是咱们肺脏元气所汇聚的一个部位。临床上我们点按太渊穴，便可以调动我们肺脏的肺气，治疗一系列与肺脏相应的疾病。既然我们的太渊穴这么好用，那么临床上我们又该怎么操作呢？下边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大家一定要记得先点赞，再关注，最后再分享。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太渊穴的定位和临床操作。要找太渊穴，我们首先找到我们的腕横纹，我们屈腕，可以看到在我们的掌根有一个非常明显的腕横纹。那么我们的太渊穴便在腕横纹的外侧端，我们大拇指的根部。我们将我们的大拇指往外翘，在我们的大拇指根部腕横纹的外侧端可以看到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凹陷，这个凹陷处便是我们的太渊穴。找到太渊穴之后，我们在局部进行按揉。我们用我们指端、指腹按住太渊穴，按住之后再朝同一方向进行揉动，以局部感觉有酸胀为度，每个穴位每次可按揉3到5分钟。以上便是咱们太渊穴的定位和临床操作。好了，今天给大家的分享就到这里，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评论区的下方留言。